屎怎么会摆在桌上？哦，比刚刚的那个我觉得更可怕了。我觉得加上这个酒味要完全不对。我快没有喝。大家好，欢迎来到 CCY Story。那今天大家看到这么多食物，就是为了满足我进食的欲望。那为什么一开始就出现在那边呢？因为就是摆盘很麻烦。今天我们要搭的是这一瓶，是美国的，它其实不是单单的 Cabernet Sauvignon。它是混酿的，混了我记得五个葡萄品种，有 Cabernet Sauvignon， 有 Merlot， 然后有 Petit Sirah， Petit Verdot， 还有一个 Zinfandel。 那其实像新世界的酒，我一直都觉得说是蛮容易喝，而且开瓶的话香气就还蛮不错的。那我看它只有挂到 California， 就是整个 California 这个产区。这支的话基本上它会是蛮浓郁的香气，然后口感会是蛮饱满甜美，那也许会带一些可可啊或者是香草的感觉。那今天在镜头的外面我们还有两位试吃员，等一下会跟我们一起喝一起吃。好，那先倒酒。哦对，这个我就没有特别使用高脚杯，因为想说今天来吃这些东西其实是可能大家宵夜场的时候都会吃得到的。那一瓶简单的酒可以随时备在家里，也不需要配什么太高级的杯子，就配一个舒服方便使用的杯子就可以咯。先来偷喝一下。嗯，可以了，刚开香气就还不错了。好，那我们今天大部分的东西我们就是 Uber Eat 就直接叫过来了。让我看一下哦，有卤味，有臭豆腐、米血，然后蚵仔煎，然后还有臭豆腐二号，然后还有咸酥鸡，然后还有串烤类的食物，基本上都是哦，谢。请客，请客。今天全部了。还是他全部了。基本上都是一些大家宵夜的时候会吃到，或者是路边的小吃你会找到的东西。那拿这些东西来搭酒，我觉得其实有适合有不适合的东西。那反正我先猜，因为这支酒其实我也没有去搭过这些食物，不过我猜应该炸的跟串烤的东西还有卤味，这应该都算蛮适合的。米血有点微妙，因为它有加点花生粉是甜的东西，我不知道跟这些酒搭得起来搭不起来。那臭豆腐一号跟臭豆腐二号，我个人觉得会是应该会是大魔王，会产生非常奇妙的感觉。那蚵仔煎有点微妙，因为它里面又有甜的东西，又有海鲜的，理论上搭红酒会是不太适合的，但没关系，反正我们就试试看。鲨鱼烟单纯是因为点蚵仔煎的时候就是顺便叫过来，那就一起拿出来吃。那它搭红酒的话，我猜啦应该会产生非常可怕的腥味，然后还有就是会把红酒的铁锈味逼出来。但是 whatever， 我们先试看看吧。那我们就由右到左，先从卤味开始好不好？我们食物里面会都什么？哇！所以觉得臭豆腐是大便的概念吗？这屎怎么会摆在桌上？哎，好了，你先下去了，我要拍片啊！下去，下去。那我们回到正题，先从卤味开始吃。那不知道吃个豆腐，我觉得豆腐还行，没有到特别大，可是两个就在一起就是还好。我觉得鸭血还不错哎。正常。我现在吃的话只是碗。有可能是我太喜欢鸭血。我觉得没有不搭，蛮顺的啊。就是因为它都有点 微辣嘛，我觉得它有点综合那种比较刺激的感觉，我觉得还不错。卤味还行，我本来就猜卤味可以，因为它本来就是咸的东西，基本上
吃咸的东西，然后就会把就是红酒的一些比较甜美的感觉比出来。他们两个没有很冲突，就我分开。其实我觉得，就是一定程度上，他们两个都是吃多或者喝多会有一点点味觉疲乏的东西的类型。这两个搭在一起都可以，应该可以延长，就大家去品尝它的就是好感度的这个时间。我觉得搭鸭血莫名其妙好搭，对不对？搭鸭血就是你刚刚有吃吗？就是他会把鸭血里面好像有一种他那种卤的药材包的味道逼出来，变成一种还蛮奇妙的香气。我觉得这也可以。嗯，大鸭血真的蛮好吃的。卤味应该没什么问题。如果大家想知道我们点的是什么，是三顾茅庐。接下来进到我们第二位咸酥鸡，那我们点了咸酥鸡、鸡软骨跟鸡蛋豆腐。理论上，我觉得这个东西应该也不会有太大的问题。重咸，而且没有甜，反正吃看看就知道了，还可以啊。我觉得没有鸭血那种把另外一个味道逼出来的感觉。我觉得它跟鸡蛋豆腐配起来没有特别搭。鸡蛋豆腐，我觉得本质上这间没有好吃。跟鸡蛋豆腐，我觉得就是两个分开的东西。没有互相衬托。但是也没有把味道搞得很怪。我觉得这瓶酒他们就是有肉味的东西。那你吃吃看咸酥鸡啊？我吃啊。但我觉得它跟九层塔没有搭在一起，特别优秀的地方。鸭血很干。普通。普通。不会创造出什么特别奇怪的味道。不过也没有特别搭配，就是如果你手边刚好没有别的酒，开这支酒就是不会踩到雷，但也不用有期待有太惊喜的表现。接下来到我们的第三位串烤，那我们今天买了这是什么肉串包葱，然后还有鸡屁股，然后还有鸡心。我觉得这应该很搭，因为它的这家炭烤有一种炭香味，觉得就添加。我觉得搭上去会比较香，就是添加彼此的这种两者的香气都有互相的提升，我觉得真的还不错。虽然它的酱料有一点甜，通常我们甜的东西去搭红酒的话，会让红酒感觉变得更酸，但我觉得它的甜度还好。但可能内脏类就是吃它的那个酱料又吃的更多，就比较可以感受到你觉得就是你说甜的东西不就不适合红酒的感觉，但也没有到很突兀。葱其实是大魔王，就葱其实，但我觉得肉串比鸡心的搭起来更搭。我觉得它的那个葱的香气让它更明显。嗯，还蛮奇妙的。这只大虾也真的不错，所以我猜前面这三个还不算太糟吧。方向是对，方向是对。好，接下来要进入到不适合的东西，所以。有点多，大家请忍忍。接下来进到我们第四位，鲨鱼烟。基本上红酒去搭到这种海鲜类的东西，都会产生非常非常可怕的效果，就是一些腥味啊、铁锈味啊会出来。就是啊，反正你们试看看吧。来，翻起来。啊 ，shit！ 哦，有鱼味，鱼味，后味有鱼味，就是后面的那个。我不知道，是红酒那个刺刺的那个味道，是铁锈味吗？变得更明显了。有，然后还有那个鱼的腥味。对，有哎、欸，有哎、欸。很明显的，这支酒这样下去，那个铁锈味会更明显。然后吃完之后留在嘴巴里，变得有很明显的那种腥味存在。我觉得对这块鲨鱼很抱歉。哎、欸，为什么不是对这支酒很抱歉？你看，有 wasabi 的，我试看看。因为鲨鱼平常是好吃的。更可怕吗？反正。不要拿这个来搭就对了。那我们进到一二三四第五位，这个我真的不知道，但是理论上里面有海鲜的话，也是有一点点危险性的存在，而且它的酱是甜的，就是有非常大的机会会让这支酒的酸的感觉会提高。好，来，那我们试试看我们的蚵仔煎，话不多说，就给它吃下去。
我不喜欢。第一个，我觉得真的酱太甜，喝下去之后，我觉得红酒变酸了。而且它真的把一种，我不知道那个酱，就是它有逼出一种奇妙的油蒿味，有种那种粉粉的感觉，跑出来了。这比刚刚的那个我觉得更可怕了。不行，真不行。第二号参赛者，我们的米血糕，但是这个米血糕，我先说它是蒸过的，然后加酱，然后加香菜，然后加花生粉的这种米血糕，不是烤的，不是炸的。那一样，因为花生粉跟它的酱，我猜应该都是甜的啦，所以跟这支酒能搭配得上的几率，我觉得不高。但看会不会产生奇妙的反应。像我觉得说不定会跟米血这个东西本身搭。我觉得不差，但是没有很搭哎。没有像刚刚那个阿珍的甜酱让这支酒的酸度逼出来那么高，可是不会什么太奇怪的味道跑出来。我觉得它还是会带出那个铁锈味，就是多少会有点。它还是带出了一定程度的铁锈味。哦，有，我现在感受到一个奇怪的塑胶味。而且没有，这支酒原本它其实是有蛮饱满的果实香的。直接被捏平，你知道吗？对，现在反而觉得这支酒好薄好淡。哦，我吃到那个塑胶味了，对不对？对不对？我因为跑出一个奇妙的塑胶味，本来单吃米血糕的时候没有，它很好，可是这个酒下去就，我觉得嚼到香菜的时候，那个塑胶味更明显了一点点。所以是香菜的错吗？你这样子会，你不要污名化香菜。但我其实蛮喜欢香菜的，我觉得是香菜跟酒很不搭。没关系，第七号参赛者。哇，魔王出现了，刚刚味道很屎的。没有臭豆腐，我告诉你，这东西真的很奇妙，妈超难搭。妈，这点糖有没有很？它变得好苦哦。我觉得加上这酒味要完全不对，酒变酸，然后豆腐变苦。那我可以不要喝了吗？有一种奇怪的发酵还是什么的味道跑出来。昨天啊。这会两边有一种臭臭的感觉。我可以不要喝。OK， 这是炸的臭豆腐。我可以不要。哦天哪！不行，我们不能浪费食物，把它吞下去。因为我还没喝完，我可以倒出臭豆腐就好。你喝一口看，那个味道真的很奇葩。啊，不行，臭豆腐完全不行。臭豆腐真的不行，无法忍受。不行。我告诉你，臭豆腐搭葡萄酒真的超难搭的。这个要逼吗？要逼一下，逼一下。好，我们今天的最后一名。不是最后一名，是最后一位。那它的那个味道没有很重，所以其实我觉得应该不会搭。真的假的？鸭血的味道。我个人认为臭豆腐都会是魔王。还有清蒸臭豆腐，真的假的？我现在吃的是豆腐。果实香又回来了，然后又是那种甜甜的感觉。鸭血的部分啊，我们豆腐本身不行。我们鸭血可以，我还是喜欢鸭血。鸭血还不错啊。但我还是觉得卤味的比鸭血比较搭。我觉得那个卤味的还有一点点辣吧。鸭血还可以。可是我觉得卤味的鸭血比较好吃。就是两者搭配起来，还不错。后面留下来的味道也还不错。豆腐很妙，铁锈味，满满的铁锈味，也不是很完美。那我们最后今天的结论是，鸭血跟红酒其实是一个万年的。对，其实今天这样搞起来，好像鸭血就都还蛮适合的。我先下个结论好了，我觉得今天这样搭配下来可以搭的，可就是放在一起，他们会有加成作用的是卤味跟串烤。那勉强放在一起可以接受的是炸的东西。对啦，你有什么意见？然后剩下其他的东西，我其实都没有特别建议把它放在一起。对，我也知道你觉得臭豆腐是屎，这个要避耶。所以猜的不算太远了，至少三中二这样。那你们觉得呢？所以我们现在要开始选最喜欢跟最不喜欢的吗？觉得你们觉得今天觉得最搭配起来的是？我觉得就卤味啊，卤味搭起来最好。
芦苇大潜水。然后我其实有点怀疑是那个臭豆腐真的太臭，我真的觉得那个臭豆腐已经，就是我们以前会说给外国人吃臭豆腐，体验臭豆腐的话最好就是吃炸的。对，但是这款炸的真是臭到不行，我怀疑其实本身它就臭到不行，所以超不搭。没有，我告诉你，其实像我们今天是不适合这款红酒的食物，其实还是找得到可以适合搭配它的葡萄酒。你说 even 这么臭的臭豆腐吗？对， even 这么臭的臭豆腐，其实我猜啦，它应该会蛮适合搭配一些甜白酒的东西。我们下次真的可以试看看。然后像今天，再给自己深坑臭豆腐一个看看的机会。像今天我们吃这鲨鱼烟，觉得哎，什么鱼腥味啊、铁锈味啊，什么都跑出来。可是其实如果我们找一款稍微用不同的白酒来搭它，搞不好会觉得很搭。或是找一个 Chardonnay 之类的。那我们要不要下一次就同一个规模再试一？可以。我们下一次不一定是同样的东西啊，但是我们下一次像今天的主题是美国的红酒嘛。下一次我们可以找就是甜白酒或是不甜白酒，然后一样这样来一团，那我们就可以创造一个全新的系列。那我们还要接受鲨鱼盐吗？要啊，为什么？就是其实各种食物总是可以找到搭配它的酒味。那我觉得应该是鸭血，我觉得那个卤味的鸭血，卤味的臭的那个豆腐没有什么出彩的表现，但是那个鸭血真的蛮惊艳。那我整体是觉得是那个辣味可以就是搭配果实味的那个蛮合我意的。就是有一点去舒缓那个辣的。那我当然觉得鸭血本身可能它有一种类似内脏血类的一种味道，所以去配上葡萄酒是不错的。要不然我们下次来试试看全血套餐。我们吸血鬼。但我觉得那个就是葱烤肉。哦，对。我觉得那个还蛮让人惊艳。奇妙的香气。对。可是我觉得最大的还是鸭血。嗯。但我觉得那个蛮让人惊艳的。所以你的第一名是肉包葱。肉包葱好了，它比较特别。那你是卤味的鸭血？没有，我是觉得整体卤味。整体卤味都可以。嗯，我会投卤味的鸭血，因为它让我就是感受到它原本鸭血里面去有吸到，就是卤的过程中的一些药材中药香气爆出了，然后把红酒的一些果香再往上提升的感觉。嗯，我也是觉得它们有相辅相成的作用。嗯。等一下，那最讨厌的呢？我觉得煮就是炸的臭豆腐真的不行，炸的臭豆腐真的是，我告诉你，它真的是魔王，它真的超级。因为我刚刚就是我其实是吞下去又再去喝红酒的，嗯，真的是可以吞下去那一秒，感觉你那个舌头里倒，就是瞬间就苦起来那种感觉。啊，请问，鲨鱼跟臭豆腐炸的臭豆腐有点难以抉择哎。好，没关系，知道，因为我也是在这两者之间难以抉择，因为以鲨鱼烟来讲的话，我觉得它搭上这个红酒。第一个就是它的果香就不怎么存在了，然后就是过去之后，就是你食物跟酒吞下肚子之后，那个鱼腥味变得超级重，就是原本是一个好好的鲨鱼烟，然后搭配上这支酒之后就变成超生掉的鲨鱼烟。对。然后臭豆腐的话，我是觉得它搭配这支酒炸的臭豆腐，它搭配这支酒会瞬间把这支酒的酒体压得非常非常。就原本是一支浓郁饱满的葡萄酒，变得很稀，然后臭豆腐过去之后，就是它的臭味一种有一点腐败的味道就变跑出来，整体感觉非常的糟糕。好的，那这是我们新的系列，就是搭配各种就是平常吃得到的食物，那搭配一支酒，那今天就是一瓶啊，我之前推荐过的，我会喜欢在家里放的。美国的混酿或者是 Cabernet Sauvignon， 那我们今天这瓶是混酿的。感谢大家今天的观赏，不管你是喜欢或是不喜欢今天的影片，都可以帮我按赞、订阅、分享，或者是如果你有什么想法，想要看什么样子的主题，可以在下面帮我留言。好的，那今天就到这边喽，谢谢，拜拜。